你戴的真好看，你要么戴下去眼，要么就拿掉它。你这样子搞像紧箍咒一样，我只有你一身西服很好啊。你竟然叫我师傅，我叫你汤师傅好唔好啊？你唔通唔记得咗我系边个？吓、啊，你系哪一个呢？大家好，我系刘色君啊。啊，刘色君，这个名字好耳熟啊！耳熟啊，耳熟啊！耳熟啊，耳熟啊！好耳熟啊，好像在哪里见到过你一样咧。你的粤语真的跟昨天差不多，好标准。是吗？过梗过梗啦。成样成样。哎呀，惭愧惭愧。恭喜恭喜啊！哎呀，莫名其妙的。哎呀。原来你都不记得了我了。啊？你怎么可以这样的？我等你等得很辛苦的。你等我？嗯。你等我做什么？你等我等我做什么啊？等你，因为你答应过大家要回来的。答应？等我猜一猜，应承是咩意思啊？应承，即系应承啊？答应啊，答应啊，答应啊！答应哦，我答应过你啊！答应。嗯，我为什么要答应你呢？难道我以前来过地球吗？是的，唔通你都唔记得咗啦？吓，你喺地球仲有个名噶？我在地球还有个名？系啊。我咩名啊？你个泰国人。唔要这样讲。你叫就系、是。果果邵之谦哦，我叫果果是吗？不是果果，是邵之谦哦，邵之谦，谦谦啊，谦谦哦，邵之谦哦，这名字好难听啊，一听就是垃圾。唔好咁讲自己，其实我哋地球人咧好中意嗌你嘅名字叫做，比如话谦仔。谦仔，谦仔，谦仔，系啊！大家一齐叫佢谦仔好唔好？三二一，谦仔！哦，谦仔，谦仔，谦仔，对，哦，跟旺仔用得似，唔重要啦，唔重要。好啦，谦谦，嚟睇下我哋嘅地球，曾经嘅地球，曾经嘅地球，系你曾经嚟过嘅地球。哎呦，系咪好靓咧？干净美丽，系咪好多？哎呦，即系树木啊！即系即系咩啊？马马，哦马来噶，哎呀，哎呦，戏区里面有这么多马，好好睇哦。对呀、啊，你可不可以给我点暗示，让我再想起一些以前的事情啊 ？Baby，、嗯、我哋其实仲有一只歌，我们还有个歌，嗯，难道是咕咕咕嘎咕咕咕嘎咕咕吗？顶唔顺你，唔该你按剧本嚟好唔好啊？啊，我唔知道啊，我那我们那首歌叫什么名字呢？我哋只歌嘅名字叫做《了表心意》。哇，了表心意。我没有那么想你，那只是偶尔随意会催人提起。问你在哪里，来聊聊我心意。心里。
少的决定，我都依你。我说服我自己，等等你。我没有那么爱。来聊聊我心意。